慢性支气管炎呢，我朋友呢，我们聚会的时候呢，我一哥们就会问我了，我爸爸在你们医院住了哈，在你们呼吸科住了，最后呢诊断是呢慢性支气管炎，还有呢一些并发症啊，比如说怎么他告我说是慢性支气管炎要做肺功能啥的，那你告我这个慢性支气管炎，那你们诊断它的标准是啥的哈？那我今天呢就和大家聊一聊慢性支气管炎对我们医学上来说，你诊断的标准哈。首先呢，我们了解一下慢性支气管炎在医院呢，我们就说它是什么呀？慢支慢支，它是由于感染，表现在什么呢？就是我们所说的咳而且时间比较长，就所谓的慢性咳嗽。同时呢，还有痰，还喘，也就是一活动就气不够用。老百姓他说，哎呀，我一走一走上楼梯呀，我就喘的不行，我就得歇一歇才能上到我楼上这就是它的3大表现。而且它有一个时间的要求，就是每年都在发病，而且每年呢连续在3个月以上并且呢连续2年这样以上呢，我们才能够呢从医学上来说才能诊断它是一个慢性支气管炎那么诊断慢性支气管，除了你有这临床表现以外呢，肯定还需要有相应的辅助检查来进行佐证，比如说我们的肺功能所以我这个朋友就说的时候，我爸爸就要做肺功能。那么这种病呢，它的病程比较长那么它的并发症有哪些？就我们常说这老慢支引起的肺气肿引起的我们的慢阻肺是吧？所以说呢，我们呢就是一定要呢注意和预防我们这个秋冬季节的一些炎症比如说天气凉了，我们加衣服，周围的人感冒了、咳嗽了，我就不去他那了或者是我必须亲戚就是特别亲，我不去不行，那你就戴上口罩过去看看，我觉得都是可以的因为咱们是个亲情的国家嘛，是吧？但是呢，如何诊断那是医生的事，但是如何预防是咱们自己的事。